后呢，就会在我们龙潭大池的现场，可能随时会陪伴大家。今天晚上哈，给不要打到器材。好，那我们3个就先跟大家打招呼喽。再一次感谢大家来到今天的花火之夜，谢谢我们清点影响给龙宝啦哈，龙宝明天也会一起来到我们的决赛，对不对？明天是决赛了。 好，明天是那个爬龙船跟决赛，所以希望大家明天也可以一起来帮我们所有的线数送一个团追，厚厚的加油一哈。好，再一次谢谢龙宝，龙宝辛苦了，你们可以先到旁边休息，歇困一哈，可以回家了是不是？还没，坐着歇困一哈，你们先去旁边休息一下，我们先带来精彩的表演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你们。好，圆满。 另外也介绍我们桃园市议员张兆良议员，一坐好，欢迎张兆良议员。你送一本到朋友年所。 讓綠的背到馬薩，愛我唱一首歌，係假我的愛情，我答應3、4情。我們里長聯誼會的會長張明純會長，歡迎。 還有祥和里的林宏斌里長，里長好。台灣客家茶文化館的館長徐榮俊館長，館長好。再來介紹到是你清定寧夏，我們的政府可以辦得更加的認真，讓大家一起來到龍潭玩，也不要忘了啊，每一年都要到龍潭。6、5、4、3、
提供上。